鹧鸪天，宋人，宋·辛弃疾。怅彻阳关泪未干，功名于世且加餐。浮天水送无穷树，带雨云埋一半山。今古恨几千般，只应离合是悲欢。江头未是风波恶，别有人间行路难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唱完了《阳关曲》，泪却未干，功名利禄不过都是小事，不要为此劳神伤身，应该多多吃饭。天水相连，好像将两岸的树木送向无穷的远方，乌云携带着雨水，把重重的高山掩埋了一半。古往今来使人遗憾的事情何止千件万般，难道只有离别使人悲伤，聚会才使人欢颜？江头风高浪急还不是十分险恶，人间的道路才更是艰难。